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关天小成。今天咱们看一看这个灰燕啊，这是一个灰燕，然后这是一只母鸟啊，然后这个是喂的这两只崽子。有些鸟友啊老问这个灰燕，这个能不能自己喂鸟？丝雀啊，就是丝雀类的，金黄也好，金青也好，能不能自己喂？能自己喂啊，不是说不能自己喂，而且这是一只母鸟喂的。为什么不是两只鸟？因为这公鸟老捣乱，公鸟太旺。公鸟太旺呢，它就给这个母鸟捣乱，然后它俩老打架，它也不起到什么正向的作用，所以说咱们就给它，公鸟拿出去了，一只母鸟喂崽子也没问题啊。然后好多鸟友这个又问了，这个说你这个为什么老是守喂，不让大鸟喂？是不是大鸟喂不了崽子？其实这个是因为什么？今天给大家说清楚啊！好多大家这个不太了解，老以为因为是不喂崽子，咱们真守喂的啊。咱们就以拿这个灰燕为例，这只鸟为什么没守喂？因为这个出的崽子有点多，然后这两只崽子现在灰燕价钱也不高，我就没爱守喂啊。他说出俩就出俩了。咱们说一下这个守喂的好处吧。守喂的好处就是繁殖这个数量会增加。以这个灰燕为例，这灰燕孵出来以后4-5天，咱们应该就可以拿出来守喂了。但是呢，现在已经20天都多了，这个小鸟还没出窝，这个母鸟也没繁殖，因为它要喂崽子，所以也不能繁殖。如果说咱们在这个小鸟出壳5-6天的时候，咱们拿出来守喂的话，现在这已经是趴上蛋了，都能趴上，都快第二窝都快出来了啊。都有可能快出来了，所以说这个就是差距。像让它自己喂这样的鸟，这么大的鸟，估计还要10天，这小鸟才会自己独立吃东西，最少10天啊，因为它还没下窝。一般小鸟下窝以后有个1个礼拜左右就会自己吃了，现在它还没下窝，有可能要说下窝也快啊，基本上10天左右吧。这个鸟就会下窝自己吃东西了，然后这个母鸟呢，再过10天，小鸟会独立了以后，咱们把小鸟分出来以后，这个母鸟再有1个礼拜左右，应该是能进入繁殖。这样呢，这一算啊，里外里，至少差了1倍的时间，这个繁殖数量减少了1倍。所以说，咱们拿出来守喂是为了增加这个繁殖的数量。像咱们这对红丝绒就是。昨天咱们给他那个崽子拿家去了，他已经崽子喂了有1个礼拜，不到1个礼拜，5天吧。咱们就把这个5-6天，咱们就把这崽子拿出来了，然后再过个，像这样，我昨天窝拿出来以后，过2天我再给这窝放上，明天再给窝放上以后，基本上有个1个礼拜左右，它又下蛋了。所以说这个能提高这个繁殖的数量啊，咱们以繁殖为主，所以说这个如果说没有时间没办法，有时间咱们还是要守喂。守喂的繁殖数量是这个亲鸟这个自己喂繁殖数量的1倍，至少是1倍，而且这个减少这个大鸟喂崽子的这个量，也会对鸟的这个本身这个身体素质有好处啊，因为小鸟越大。因为它一个鸟有时候喂3个喂4个的是吧，小鸟越大吃的越多，而且它喂的越勤，这样呢导致那个大鸟母鸟呢这个身体素质肯定不如它不喂鸟的少喂鸟的这个身体素质好，这也是这个能提高繁殖量的。本来如果说它自己喂有可能就繁殖个4窝5窝，如果咱们守喂呢拿出来，它减少的喂食量，然后这个体质好了，有可能是到10窝8窝都是没问题的啊。所以说这就是咱们拿出来守喂的原因。如果说咱们要是没有时间，那肯定是让它自己喂了。有时间的话，咱们就是咱们守喂啊，能提高这个繁殖数量。这就是为什么鸟友老这个问我为什么守喂，是不是大鸟不喂？今天给大家做一个解答。喜欢的视频点赞、转发、加评论，感谢大家支持。